近日，文生视频模型 Sora 的推出引起了广泛关注。人工智能技术快速发展，其潜在的风险也随之出现，真假的界限似乎变得更加模糊。网络上庞杂的信息里，哪些是真，哪些是假？面对 AI 在这其中正反两面的作用，我们该如何做出相对准确的判断呢？来看记者的观察。欢迎来到我们搭建的人工智能实验室啊！可以看到，这是我刚刚和同事的视频通话聊天互动。那么现在呢，掌握一门外语也很重要啊！这是我刚刚学会说的一段俄语 ：Ich kann Deutsch sprechen, ich kann Französisch。是不是感觉一切都非常的真实啊？但其实连这个我都是假的，它是通过人工智能换了脸，又用大模型制作，模仿出了跟我相似的声音，来用我的身份做了刚刚一件件事情。好了，那现在呢，我可以保证我一定是真实的。可是在真实的世界里仍然有很多的问题。这是我们通过获取网络平台上近日的热门话题可以看到，非常的丰富啊。在今天的实验室的现场呢，我们引进了一套最新的鉴别系统，而当我们把这些话题录入到这个鉴别系统里之后，它帮我们分析出了这几项是有争议性的信息。当然我们现在没有办法直接断定它就是谣言，可是呢，系统帮我们分析出了它和正常信息之间传播的路径，可以看到在这样几个重要的节点出现了明显的不同。那么在人工智能技术究竟在这样的传播路径当中起到了什么样的作用？我们找到了几位长期研究网络数据和鉴别真伪的专家。借助 AI 能够分析用户的一些情绪，通过一些爬虫的技术可以分析现在网络上正在讨论什么热点，甚至已有的内容我利用 AI 可以进行一些修改。比如说2年前发生的一个事儿，很多人可能都忘了，时间上稍微改一下，换一部分那个场景，这个真假难辨的一个修改，快速的引起这种新的讨论。就是前一段在湖北发生了冻雨的情况，然后网上我们第一时间注意到有谣言说发了一张图，这张图展示了当时大量汽车拥堵在高速路上的情景。其实这张图它是由 AI 生成的，其实它可以把很多抽象的概念具象化的展示在观众的面前，它的形式呢非常的夸张，这就在精神层面上对我们的观众进行了一些冲击，让它的谣言变得更加的可信。分析谣言的组成，我们发现人工智能技术不仅仅能够精准地捕捉到用户的心理预期，还可以有针对性地释放部分真实的信息来进一步混淆视听。以湖北冻雨为例，我们分析了从2023年1月到今天所有国家应急管理部响应级别在4级以上的突发事件，发现谣言产生的比例达到了70%。而如果我们将大数据分析的筛选条件调整到3级以上，那么谣言产生的概率甚至达到了100%。这也就意味着突发事件的情况越为严重，谣言产生的概率就越高。那么将时间拉近，进入到2024年，我们分析了今年以来的几次突发事件，谣言的产生手段也从过去的图片拼接发展到了现在利用大模型生成文字信息和图片视频。刚刚记者通过场景还原了一个真假难辨的世界，可以看到人工智能技术在这其中不断地模糊真假界限，同时精准地找到掀起网友情绪和讨论的内容，来进一步增加辨别真伪的代价。不过现在人工智能技术同样也可以成为检测手段，两股力量的博弈如何实现？我们再跟随记者进入一场视觉还原。这是一场精心设计的视频会议。几天前，一个跨国公司的财务人员收到了一封邮件，是他所在公司的英国总部邀请他参加一场涉密会议。当他加入会议之后，眼前的面孔果然十分熟悉。Please transfer 200 million Hong Kong dollars to these 5 accounts. 騙徒是利用英国公司的各个职员在网上的一些公开的片段，配合后期人工智能生物技术的换声的技术，配合一些预先录制的对白，跟着在这个线上会议里面播放。在播放的过程里面，就是向这位报案人作出一些转账的指示。
录制好的视频啊进行换脸，已经是人工智能技术现在能做到的最基础的情形了。那现在动态实时的换脸，虚拟人物有来有往的交流，早就已经不再是新鲜事儿。那既然是博弈啊，就一定会有更加先进的技术来应对。那么今天在我们的实验室里就带来了一套最新的鉴定系统。现在呢，我们就将一段人工智能生成的视频录入系统，后台40多个模型已经开始了实时的分析和测算。比如说光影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光源打在这么一片环境里面，然后我们的人对于光的这个反射结果和环境和光影反射的结果应该是一样的，或者说当屏幕开始抖动啊，我们无论是人在动还是背景的图像在动，它们的运动轨迹应该都是一样的。现在呢，分析结果已经很快出来了，我们可以看到人工智能生成视频呢是判断为假， Sora 之类的先进的技术制作出来的视频同样可以被鉴定出来。那么普通的老百姓如何更好地鉴定真伪信息呢？其实很简单啊，如果在视频通话当中啊涉及到像转账这样敏感的词汇，您可以要求对方用手这么遮挡一下面部，那么就会因为算法还不够精准而露出破绽。那么未来呢，像这样先进的鉴定软件也会嵌入到我们的手机当中，开启一个自动的防护来提示真伪信息。可以看到，人工智能技术既可以成为制造虚假信息的手段，同时也可以成为判断谣言诈骗的新方式。那如何更好地利用人工智能，在规范中发展人工智能技术呢？我们来听专家解读。你输出的内容在真正呈现给用户之前，也可以做一些监管控制啊。AI 是生成的，那就要打上它是 AI 生成的。不管是工信部，还是说国资委，包括科技部，频繁的出一些政策啊，一些行动，在推动这个我们 AI 产业的一个发展。反过来也是个人的隐私、数据安全、生成内容的这些法律法规也在推出。这两面都在同时在进行。人工智能技术本身并没有好坏之分，如何让它被更好的使用，是当前在规范中发展的重中之重。2023年1月，我国互联网信息服务深度合成管理规定出台，8月，生成式人工智能服务管理暂行办法正式实施。2023年10月，我国率先发布全球人工智能治理倡议，同月，联合国成立人工智能高级别咨询机构。11月，全球人工智能安全峰会发布布莱奇利宣言。当前在人工智能的治理水平方面，从率先提出治理倡议到跻身全球治理的第一梯队，中国方案始终在为人工智能的安全贡献智慧。